上一辆吉普车停放，搭起了遮雨棚，摆出野餐桌椅，旁边还有个收纳箱，看来像是悠闲享受野餐。不过这是位于原孙海桥所在地的浊水溪河床，旁边河床上遗留孙海桥的桥墩，也是进入丹大林道必经之地。车子如果乱闯溪床，没有在指定道路上行驶，涉及违反水利法，可罚1到5万。更让人担心的是安全问题。丹大林外道路自从钢便桥撤除之后，林务局工作站人员也跟着撤离，在道路3.5K 以上，因与多处摊方。这是网友分享丹大林道的现况，因为下雨，边坡摊方树枝土石坍塌在路面。虽然摊方的面积不大，但是已经阻碍了通行，还有车辆在山上。之前台电维修线路完工之后，拆了铁桥，又挖出壕沟，阻挡了通行。不过施工期结束，3月31号重新开放入山申请，想要上山的人把壕沟填平了。民众只要事先申请就能够入山，徒步、骑车还是开车，没有人管。林务局南投林管处在入口处设立警示，提醒路况不佳，特别强调安全责任要自己负责。 TVBS 新闻陈家贵、吴淑平南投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